娜的新房又迎来了改变。为了搬到新家里更加暖和，她今天决定先借用邻居的燃气来给孩子们取暖。同时，米娜还去城区购买了一台大功率冰箱。作为一个独立的母亲，米娜对新家的细节都亲力亲为。对于米娜来说，新家不仅仅是一个住所，更是重新生活的象征。这些都完成后，米娜还打算去帽子叔叔那里催促一下处理结果，争取把阿扎达也接回来。新的一天开始了，米娜的生活又和大家见面了。今天城区又是一个美好的大晴天，米娜给羊圈里丢了一些草料，有的山羊跑到了外面，有的则还在羊圈里寻找食物吃。哈米德和萨米也都已经起床，两兄弟正在院子里各自玩耍。前段时间弟弟买了挖掘机，但现在他玩够了，就丢给了哥哥萨米。哈米德在露台门口玩，他手上还有一台一样的玩具车。昨晚城区的气温依旧很低，地上的水都结上了一层厚厚的冰块。今天小哈还算是蛮机灵的，把鞋子给主动穿上了。米娜正在旁边准备早餐。昨晚睡觉之前，妈妈揉搓了一些面粉，主要用于制作孩子们平时吃的薄饼。哈米德告诉妈妈，这边有很多冰块。米娜叫小哈不要去触碰，待会到了中午后，冰块就会自动融化掉。哈米德听从了母亲的吩咐，他把玩具车丢在旁边，来米娜这里玩耍。他知道去地毯上的时候要脱鞋，但就是不记得从地毯上下来要把鞋子给穿上。哥哥萨米回来了，小家伙叫哈米德过去跟自己一起玩。萨米也是喜欢去捣鼓旁边的冰块的。有网友在说，为什么总是会结冰呢？因为米娜平时用完的水会从那边渗透出来。每天凌晨气温低了，早上一起床就会看到那边结冰。不过一家人很快就要搬走了，所以对他们并没有多大影响。妈妈叫哈米德把鞋子穿好，然后才能和萨米一起去玩。小哈不会穿鞋，但是萨米很贴心，弯下腰帮助弟弟把鞋套在了脚上。米娜的感冒还没有恢复，她现在的鼻音是很重的。妈妈把面粉揉搓完后，就坐在这边给孩子们烹饪烤饼。这是几个小家伙最喜欢吃的烤面包。当地人制作薄饼有很多种方式，有的喜欢用锅煎，有的喜欢放在炭火里烤。妈妈叫萨米帮忙把蜂蜜拿过来，他们马上就可以吃早餐了。帕里亚还在睡觉当中，妈妈就没有叫他起床。这段时间小妹没有休息好，每天在睡觉的时候都会被妈妈给叫醒。米娜要去城区采购生活用品，就必须要带上3个孩子过去。在吃早餐期间，外面又响起了熟悉的敲门声。妈妈叫2个小家伙去开门，也许是工人师傅过来了。前天萨阿迪帮助米娜修建了露台，但是还没有去铺设水泥。今天师傅们将会完成这些工作。哈米德又忘记穿鞋了，他光着脚丫子去把门打开。工人叔叔跟小哈问好，皮亚估计不会来了，网友们也别期待太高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米娜应该还是愿意叫皮亚回来的。师傅向米娜问好，然后询问他今天要完成哪些工作。米娜回答用水泥去加固楼梯，另外就是自己的露台。他们新房已经铺设上了地毯，但是现在还没有暖气，所以米娜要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。工人表示他去问过了，由于房屋是新搭建的，所以要在2月后才能通燃气。也就是说，这段时间里，米娜只能自行解决供暖问题。通常当地人都是依靠燃气取暖，住在山区的时候还可以在房屋里面烧木头，但是现在已经不行了。萨迪想到一个办法，他们可以去跟邻居商量，在隔壁接通一根管道过来，这样新房里面就可以有燃气使用了。米娜只需要按照使用量去给对方支付费用。听到师傅的建议后，他表示可以去问问，如果邻居愿意的话，他这2个月可以多支付一些燃气费给他，哪怕是1半都没有问题。米娜在得到了工人的建议后，就要去隔壁寻求邻居的帮忙了。米娜的新家装修已经快要完成了。昨天一家人去了城区，妈妈要购买地毯和毛毯，还有新家里需要用到的一些家具。早上他们出门很早，买完地毯和垫子回来，第一时间就去铺设在了室内的地面。看到新房装饰完成了，萨米和哈米德都在为母亲感到开心。
他们很快就可以搬到这里面来居住了。来到了邻居家里，米娜向他诉说了自己的想法，对方表示自己是可以答应的，但是还需要跟丈夫商量一下。一个和谐的家庭是需要互相寻求建议的，从这一点也可以看出来，邻居阿姨非常尊重自己的丈夫。猪叫米娜进去屋内坐下休息，他们慢慢商量，两人简单的沟通了一下，邻居好像也答应了米娜的请求，因为他很尊重这位妇女。看到对方一个人带着几个孩子在隔壁搭建房屋，已经算是很不容易的了。米娜回答自己可以支付他报酬，比如1个月燃气费用是多少，他可以按照1半去支付，反正自己也就使用2个月。大叔说先不讲燃气的费用问题，要从这边把管道接到农场里去的话，大概是需要30几米长的材料，叫他先去采购这些管道，然后再找工人看看是否能够接通。邻居问米娜的腿怎么样了，她回答自己把石膏拆掉了，但是现在还没有彻底的恢复，需要再吃一小段时间药。大叔带着米娜去查看了一下，管道要从哪边接通到室内，可能还要挖一条沟把铁管给埋起来，不然就会被过往的车给压坏。具体如何安装，相信专业的师傅是可以给出答案来的。米娜只需要去把材料先采购好即可。邻居也是一个很热情的人，在得知了米娜的困境后，对方很愿意提供帮助。今天新工人和小哥也来了，他们收到了工作要求后，就在这边粉刷露台的水泥，完成前天剩下的工作。按照米娜的要求，师傅还要给他修建炉灶，以便后续他们能够在这边烹饪餐食。搅拌机在身后嗡嗡作响，待会这边还需要水泥，所以师傅们是不会把机器给停下来的。搭建室外炉灶很简单，只需要几块空心砖就能够完成。米娜在家里烧好了红茶，拿过来放在露台上面，给2位师傅们饮用。铲车司机也来了，他需要帮忙把外面的材料运送到农场里，这样才能够更加快捷。如果是师傅们手工去收集运送，那至少是需要1天时间的。司机师傅也被叫进来了，和工人一起坐下来喝茶休息，待会再继续去干活。为了不耽误时间，米娜选择在傍晚去城区购买新房里的材料和设备，主要是取暖的工具，不然新房里住着会比帐篷更冷，空间大了保暖性也会降低的。萨迪的搭建技术也很好，几分钟时间就帮米娜解决了做饭的问题。以后帐篷那边的炉灶会不会被拆除还不知道，可能有人觉得浪费，其实那边的炉灶是砖块堆积起来的，不用了，把空心砖拿开就行，不会耽误米娜的时间。之前皮亚在安装墙砖时说上面有一层很薄的塑料纸，需要米娜把它拆掉。现在新房已经装修完了，她可以过来拆除这些塑料袋，这样看上去墙砖就像是新的一样了。萨米也过来妈妈这边帮忙，他这几天可积极了，一直在为新家布置而努力。可能小家伙也知道，新房建设完成后，阿扎达就会返回农场来了。上次见面又过去了1周的时间。萨迪刚刚才忙完，他过来蹲下休息。米娜家未来的搭建工作可就要依靠他去帮忙了。工人师傅们休息了几分钟后，就回去露台上继续干活。他们现在要粉刷水泥，把地面给铺设均匀。师傅说他的瓷砖安装技术不是很好，但是刷水泥是很厉害的。米娜农场的院墙和房屋外墙都是这2位工人去涂抹的腻子，新房的院子又被弄脏了。这几天师傅们在农场干活，灰尘也很多，他需要再次把泥沙给清理出去。等之后彻底的搬到里面居住后，他们就能一次性解决好卫生问题。哈米德在旁边的土坑里玩耍，这是妈妈之前说要种植树的地方。哈老板还真的是跟大爷一样，躺在土坑里非常享受。今天2位叔叔的事情不是很多，也没有叫萨米和哈米德去帮忙，他们自己在农场玩耍就好了。到时候有事情可以让他们做的时候，叔叔们还是不会客气的。在2位工人的努力下，露台很快就被粉刷平整了。以后我们也可以看到，米娜带着孩子们在露台上休息制作面食，和山区露台的作用是一样的，但是面积要比那边更大。小哥一车一车的把水泥倒在地上，然后再次返回了搅拌机那边收集材料。有一些网友在说，建议米娜不用去城区购买管道，因为2个月时间过去的是很快的。她会不会使用邻居家燃气暂时不清楚，但是暖炉是必须要买的。
为了给孩子们一个好的生活环境，米娜可是真的花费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，才能走到今天这个地步的。妈妈告诉孩子们，新房装修完成后，他们要去接阿扎达回来居住。按照当初米娜的计划，她是要去拿回阿扎达的抚养权的。卡蒂尔一直以来都是在租房居住，所以她现在无法给孩子提供走向未来的稳定生活。婆婆今天也在视频里说到了，阿扎达和妈妈生活在一起的时候，她的前景才会更光明。而卡蒂尔只是在把阿扎达当成置换钱财的物品，根本就没有替阿扎达着想。他才跟着父亲生活了几个月时间，小家伙就转学了3次了。米娜把肉干给泡好，然后开始给蔬菜削皮。烹饪午餐的时间又到了，这是她每天要完成的工作之一。米娜的生活很简单，没有花里胡哨的剧情。早上起床后打理羊群，喂养动物，然后给孩子们烹饪早餐，去打扫农场里的卫生问题，接着就是安排工人们建房。有时间了的话，他还会去帮助师傅们一起干活的。在妈妈做饭的时候，帕里亚已经醒来了。妈妈暂时没有去抱小家伙，就让他一个人躺在婴儿床上。小哈正在逗帕里亚玩。现在哈米德也变得很会带娃了，可别小看了他。妈妈教哈米德跳舞或者唱歌的时候，小家伙都会按照要求去做。哈米德觉得有些热，他要把衣服脱掉，过来让妈妈帮忙解开纽扣。哈老板的衣服都快要包浆了，妈妈刚帮他把衣服解开，屋内的帕里亚又哭了起来。米娜叫他去看好妹妹，自己把午餐烹饪完后，就会过去带帕里亚的。